嫂嫂，昨晚可还满意？首府大人不用特意提醒，我夫君早死，你被迫一肩挑两房，才有与我这长嫂留下长房血脉。我会永远记得，我只是你的肩挑妻，是你的大嫂。大哥都死了5、6年了，你怎么还想着他？夏侯谦，你已经为我生了玉儿和寒儿，你就是我的妻，我现在就可以公布他们的身份。不可，你肩挑两房虽是无奈，但此事毕竟已为人伦纲常。如今你身为当朝首辅，那些文官都盯着你，要是因为这个弹劾于你，他们算什么东西？先皇驾崩不足3年，热效未过，若是因此事宣扬出去，你的官途怕是不利。你听到没有？嫂嫂既然这么关心我，那我都听嫂嫂的。嫂嫂，你要是再抓着我的手不放，我可就要错过上朝的时间。夏侯谦，别相信他，他根本就不曾心悦于你，不过是些哄你骗你，为他传宗接代的手段罢了。快跪下！哎呀，快跪下！这谁呀？为什么要跪啊？小声点，那个是当朝首辅沈大人。当初八王之乱，沈大人力挽狂澜，平定叛乱，扶新帝登基。新帝要封他为摄政王，都被他拒绝了。说是首辅，其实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你说这首辅大人年纪也不小了，怎么还不成亲啊？真奇怪，怎么回事？不知道。首辅大人是出了名的清冷禁欲，不近女色，多少王公贵族家的千金都盼着嫁给他，人家就是不娶啊。也不知道能让首辅大人喜欢的会是什么样的仙女啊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少夫人，不好了！5年前被劫匪杀死的大少爷，他回来了！我那死了5年的丈夫回来了！儿呀，你既然没死，为什么不早点出现呢？你都想死为娘了呀！娘，当初多亏是初雪救了我。娘，这是初雪为我生的孩子，初雪为我生儿育女，我此生绝不负她。她是我今生最爱的女人，我要娶她为妻。儿啊，可是你已经有正妻了呀。娘，我跟那个夏侯谦有名无实，而且他家现在已经败落，二弟现在已经是当朝首辅，我们家今时不同往日了。夏侯谦跟我们家做妾都算是高攀了。沈南风，你怎么能这么对大少夫人？他就是夏侯谦。晨昏当夜烛光太暗，我急着跟初雪私奔，只掀开盖头看了一眼，没想到他竟生得如此花容月貌。夏侯谦，你听到了也好，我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甘愿做妾，要么立刻自请下堂，你自己选。表姐，好久不见了，咱们啊又要成为一家人了。谁跟你一家人？5年前你爹身居高位，我寄居在你家，如今你爹获罪，你不过是个罪臣之女，我马上就是沈家正妻，有个首辅小叔，而你只能做下等的妾，任由我搓圆捏扁，在我的手下讨生活，真是风水轮流转呢。
是吗？哼，实话告诉你，当初你们新婚夜，沈南风是被我用借口故意支配，让你独守空房。后来他假死，带我私奔。这些年，你的宝贝丈夫一直都睡在我的床上，而你只能守活寡。那我真得好好谢谢，要不是你，我还不能得偿所愿，得到了我最想要的那个人。你说什么？别拖了，做妾还是下堂，赶紧选。沈南风，现在的你可没资格决定我的去留。母亲，我才离家5年，他就敢这么跟我说话了？这些年，咱们沈家都是他操持，府里都是他当家。怀芝啊，这是娘亲自吩咐下人给你熬的汤，快喝了，补补身体。好。娘，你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你大哥刚成亲人就没了，没留下个一子半女，娘想让你替你大哥和你大嫂圆房，肩挑2房，给你大哥留个后。娘，你这也太过分了吧！当初快吃，你忍心看着大房绝后，你大哥无人祭拜吗？你就当帮帮你大哥吧，娘求你了。不可能，娘，我快吃。娘，在汤里下了什么？老天保佑，希望怀芝尽快给南风留个后。当初我以为大儿子死了，逼小儿子一肩挑2房，和他大嫂圆房，给他大哥留后。现在夏侯谦是怀芝的妻，家里也都是夏侯谦赚钱养的，我哪有资格决定他的去留啊？母亲，我爹是礼部侍郎，从小我娘就教我看账本，我最擅长管家了。你别怕没人管家，以后有我在，沈家只会更好。母亲都没发话就敢顶嘴，真是小门小户，一点规矩都没有。母亲，以后我当家，绝不会不敬长辈，凌驾长辈之上的。娘，您说呢？这当初因为给怀芝下药，怀芝一直跟我怄气。他身为当朝首辅，平日里对这个大嫂百般尊敬又宠溺，我哪敢给他的女人脸色看呢？哎呀，不说这些了，你们刚回来，先休息。这事儿啊，以后再说。老夫人怎么还不松口？今天我必须要拿到沈南风的正妻之位，做首府的嫂子，有首府罩着，京城那些贵女见我都要敬我。我爹受首府庇荫，也会官途亨通，宋家一门也会跟着享受无尽荣华。安安，过来，快叫祖母。祖母好，这可是你的亲祖母，你是沈家唯一的嫡孙子，你们是最亲的人，祖母肯定会很疼你的。这孩子都这么大了，跟南风小时候啊，简直是一模一样。唯一的孙子。母亲，你不让生了你唯一乖孙的初雪当正妻，让一个5年生不了蛋的女人来当咱们沈家的家吗？嗨，这正妻不正妻的，得等你弟弟回来才能决定。二弟是首辅，哪有空管这后宅之事？再说了，夏侯谦是我的妻子，又不是我弟的妻子，关他什么事儿？亲，您才是咱们沈家的内宅之主。你看您孙子都这么大了，怎么能不给初雪个名分呢？难道你想让他当个庶子吗？那可不行，怎么能让我乖孙受委屈呢？对呀，他可是你唯一的嫡孙呐！娘亲，给祖母请安。娘亲，玉儿好想你啊！你想不想孩儿呀？娘亲也想孩儿，过来。娘亲，这2个孩子是怎么回事？当初可没碰过夏侯谦，这肯定不是我的孩子。娘，您来说，孩儿和玉儿是谁的孩子？这种丢脸的事怎么说呀？
我以为老大死了，逼老二肩挑给大房留后，谁知道老大还活着。这要是让他知道自己妻子和亲戚在一起生了孩子，我知道了，这2个孩子是过继来的吧？哎呀，你们先休息，先休息啊！以后再说。我该怎么告诉南风，这是他妻子和他弟弟生的龙凤胎呀？我知道你是因为二弟当了首辅，想赖在沈家享清福，可惜了，我家安安才是南风的亲生儿子，你那2个只不过是过继过来的。二弟是懂事理的，知道谁更重要。是吗？那好啊，只要沈怀之让我走，我就立刻自请下堂。这样吧，我看你也怪可怜的，你想留下来也行，但最多只能当个妾，别妄想我的二弟会为你做主，我可是他的亲大哥。好啊，那咱们走着瞧。大人真是有钱，走了2条街买的高铁，大少夫人定然喜欢。二少爷，大少爷没死，他回来了。怀之，你别再去找夏侯谦了。当初是娘逼着你肩挑的，娘知道你不喜欢你嫂嫂，也不情愿肩挑，这么多年委屈你了。肩挑这事儿不光彩，传出去对你名声也不好。正好你大哥回来了，以后就当没这回事儿。我已经封了全府的口，韩儿和玉儿就当是过继的，当没发生过。夏侯谦也同意吗？对啊，这事儿就是夏侯谦提的，说要跟你一刀两断。毕竟你哥和你嫂子才是名正言顺嘛，他自然是向着你哥的。我不同意，绝无可能。她已经是我的妻子，这辈子只能是我的女人。这叫什么事儿啊？怀之，怀之，你先别闹，我要跟你说说你哥的事。我可刚一回来，你就要甩开我？你什么意思？嫂嫂，你还记不记得当初相看的人，明明是我和你，我才是你的男人。哎呀，就是相看一下，你就看一眼。你要是不喜欢那姑娘，我们马上就走。哎，你是谁？我是你的丈夫，夏侯谦，你真以为我二弟会看得上你？你是沈怀之的大哥？没错，我二弟如今高中状元，前途无量，多少高门贵女盼着嫁给他。那次相看是他替我去的，没想到居然被你肖想上了。他本想直接拒绝你的，是我看你可怜，才跟父母说情，去你。原来他根本就不喜欢我。娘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为什么要把新郎换成大哥？儿啊，你功名在身，前途无量，将来想要什么样的女人都有。可你大哥却天生是个草包，夏侯谦父母自然看不上你大哥，所以娘只能出此下策，让你代替你大哥去相看。娘，你为什么要做出如此恶毒的行径？你怎么和娘说话呢？你一个做弟弟的，替你大哥骗个老婆怎么了？反正事情已成定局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夏侯谦当初就嫌你是个文弱书生，根本就没看上你，见了你大哥才同意定亲的。不信，你赶紧放开我，我要跟他对峙。对什么峙？你大哥娶了个高门女，就应该替他开心才对。娘，娘，夏侯谦本该就是我的。夏侯谦，开门！你哥来了，别闹了。开门！你就这么在意我哥的想法？开门！
大哥若是知道我们是这种关系，他会怎么想？夏侯谦，夏侯谦，我知道你在里面，逃避也没有用。我得到消息，我弟马上就要回来了。你现在就随我去说清楚，你到底是要做妾，还是下堂？什么声音？你在干嘛？房间里有别人！夏侯谦，你开门啊！别躲在里面不出声，我知道你在家。开门，开门，开门！你不要闹了。我哥在问你房里是不是有奸夫呢？你怎么还不回答他？我马上就来。赶紧的！夏侯谦，你在里面干什么？你刚才在干什么？看到一只老鼠，吓了一跳。哼。居然真的有奸夫！干什么？沈南风，谁允许你进我房间，还掀我被子？我是你的丈夫，我当然有资格。全天下的人都知道，我丈夫早在5年前就死了。谁能证明你是沈家大少爷？我告诉你，很快全京城的人都会知道我是首府的亲大哥，到时候所有人都会来巴结我。夏侯谦，我告诉你，如果你不想被赶出沈府，你就得好好的讨好我，而不是故意在这跟我拿桥。赶紧的去前厅，别让我的首府弟弟等太久。竟知道吓唬我！二弟，这么多年有没有想大哥？当然有想我的好大。当然有想我的好大哥了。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你的大嫂。她是我的大嫂，那她算什么？她家早就落魄了，哪里有资格当你的大嫂？你现在是当朝首辅，咱们沈家也算是名门望族。她一个罪臣之女，最多只能给我当个妾室。初雪是侍郎家的嫡女，只有她才有资格当我的正妻。二弟，这是西域进贡的金丝云锦缎，无比珍贵，是我父亲特地让我带给你的。有些人呐，连摸都不配。的确不错。用来擦鞋，正好合适。二弟什么好东西没见过，非得拿这种破烂货来丢人现眼。大哥，任何东西不是贵就是最好的，用的舒服才是最好的。这是某人一针一线亲自为我绣的，我就觉得很好。是，二弟说的是。名不正言不顺的，还是别叫二弟了，叫我首辅大人吧。二弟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是不想认我？我若承认你是我大哥，那夏侯谦不就是你名正言顺的妻子？之前还说要公开我和孩子的身份，原来都是哄骗我的。不行，你总不能这么认我了吧？这怎么能行呢？我们特地回来，就是要做首辅的大哥大嫂，借用他的权势，在京城过得风风光光。要是他不认我们，那我们回来还有什么意义？二弟，你不认我们，难道连沈家的嫡孙也不认了吗？娘，这可是你唯一的亲孙子，难道你忍心让他没名没分，流浪在外吗？孩子呀，你是当朝首辅，这一人之下万人之上，谁敢说你呀？这是你亲大哥，你也不能不认他呀。母亲，要是大嫂做了我的肩挑妻，我大哥回来的事又传出去，我们全家
就会沦为整个京城的笑话。到时候不但你出去应酬会被指指点点，皇亲国戚也会更加的看不起你。最重要的是，能快到手的告密肯定也就那可不行，南风啊，现在还不到认回你的时候，你先在府上住下，就说是沈家的远房亲戚吧。那可不行，南风，你快跟母亲和二弟说说呀！给我玩，给我玩！这是娘亲给我们做的，不给你玩。小安，去看看安怎么了，这点我来说。不行，给我玩！这是娘亲给我们做的，不能给你玩。你们喊的什么？这两个小孩怎么会喊二弟弟？难道……你怎么回事？随意抢夺别人之物，蛮横无理，毫无教养。二弟，小安只是个孩子，见到喜爱之物肯定会忍不住想玩嘛。还有你，不但教子无方，自己一个大人居然出手欺负孩子，简直是寡廉鲜耻。侍郎之女的家教，真是令人不齿。二弟，首府大人，我知道错了，但是这两个孩子不也没事吗？你这个所谓的侍郎之女就是这么教小孩的？对孩子宠惯无度，就会让他无法无天，以后怎么能成大器？你看大嫂教出来的涵儿和玉儿，3岁10礼，尊师重道，这才是最好的教养。这两个孩子再有教养有什么用？他们两个不过是过继的。小安可是我的亲生孩子，流的是我沈家的血脉。二弟，亲疏有别，最好搞清楚这一点。说起血脉，涵儿和玉儿只会更高贵，毕竟他们是我的亲。沈怀之，若是让沈南风知道怀之肩挑两房，以沈南风的卑鄙，一定会以此来要挟怀之，甚至借机害他。我绝不能让他伤害怀之。简简，在你心里，我就这么见不得人吗？涵儿和玉儿很小就过继过来，小孩没有父亲，就喊老二爹。我看两个小孩可怜，就没解释，所以就这么一直喊下来了。既然你们进了沈家，就得守沈家的规矩。你纵容孩子欺压他人，教子无方，理应受罚。你年纪小小，蛮横无理，自私自利，若不重罚，他日后定会闯出更大的祸。都给我去祠堂跪着吧。二弟，孩子还这么小，天又这么冷，跪夜哪里受得了啊？对，要不就罚他们晚上不能吃饭。大哥，你竟然不讲道理，纵容欺凌。若是我把你认回沈家，以你是非不分的性格，必为沈家招来祸患。如此，我如何敢将你认回沈家？你看看你们干的好事，这么不守规矩，的确应该重罚。赶紧去祠堂跪着，跪整夜。我也去。小安，外面没人，你赶紧坐起来，别跪了。你给我喊！凭什么？你还有脸问？二弟本来就对认回我们身份的事有所顾忌，你这么一闹，我就更难说服他。你说说，你跟两个小孩计较什么？不过就是过继的两个贱种而已。咱们安安才是沈家唯一的血脉，以后这沈家的一切都是咱们安安的。现在是说这个的时候吗？二弟不认回我们，我们就什么都不是。现在重要的是如何让二弟认回我们，护着我们。对，得想办法让二弟认回我。夏侯谦和那两个小贱种根本什么都不算，到时候看我怎么收拾他。哼！干什么？你赶紧回去，万一沈南风发现了怎么办？赶紧回去！你就这么害怕我大哥知道我们的事吗？
涵儿和玉儿，明明是你为我生的孩子，为什么不让我承认他们的身份？你承认了又如何？只会让我的身份更加难看。你是不是现在还在恨我？恨我强占了你？你这么怕他知道我们的事，是不是对大哥还心存幻想？没有。你要我如何开口？我身为你的大嫂，心里面心心念念的却是自己的小叔子。可惜了，我大哥另有所爱。夏侯谦，你永远得不到你心里最想要的人。你在胡说什么？沈怀之，我对你大哥没有。你敢拒绝我？你不想再见到涵儿和玉儿了？你什么意思？涵儿和玉儿是我亲生的，我为什么不能见他们？整个首府府都是我做主，你若不乖乖听话，我就将涵儿和玉儿送走。你怎能拿他们来威胁我？如果你还想将他们养在身边，就伺候好我。明明小安才是沈家唯一的血脉，却没名没分，进了学堂都要被欺负和嘲笑。那两个小贱种都能借着首府执子之女的身份耀武扬威，小安可是咱们亲生的，他要受这种委屈。对，还是得早日劝二弟认回我的身份。我们现在就去找二弟。我自陆九将这朵陆九刻在你的身上，芊芊，你是我的。沈怀之，够了吗？不够，芊芊，我真恨不得把你事事守在我的怀里面疼。登徒子，这是白天。你可没有拒绝我的权利，芊芊，我真是爱极了你。二弟，我能进来吗？进来吧。二弟，你怎么休沐的时候还在看书啊？书中自有黄金屋，书中自有颜如玉。我这二弟长得一表人才，气宇轩昂，偏偏不近女色，就是都天天往书里钻。是啊，也不知道何等才貌双全的贵女，才能入二弟的眼。要是谁将二弟瞧上，那才是8辈子修来的福分呢。可惜啊，有些人不珍惜。来找我所谓何事？二弟，我是想来问你，为兄到底要怎么样，你才能认回我？我可是你的亲大哥呀！哎，我自己倒是没关系，就是小安可怜，他可是沈家唯一的血脉，却没个名分，在外面被骂野孩子，反而是那两个贱种占着你的权势，耀武扬威的。你说谁是贱种？二弟，我知道你从小看着他们长大，多少有些情分，可再怎么样，他们也不是亲生的呀。反而是小安上了学堂，不知道被多少人欺负呢。是啊，二弟，你忍心让沈家唯一的血脉处处被人叫野种，被人欺负吗？全京城的人都知道，我大哥明媒正娶的妻子是夏侯家的小姐。我若是把你认回了沈家，那夏侯谦就是你的正妻。这个沈安最多也就是个数字，算什么沈家的正经血脉？不是这样的，我和你大哥两情相悦，我们拜过天地，是真正的夫妻。对，聘则为妻，分则为妾，
我大嫂乃是家中娶的正妻，你这个与我大哥私奔的，最多也就能在沈家做个贱妾。侍郎家的小姐连这个道理都不懂吗？不，我就认初雪是我的妻，夏侯谦是母亲逼我娶的，我一定会休了她。休了他，把他休了。我沈怀之的大哥一回来，就要把他贤良淑德、尽心操持沈家、人人称赞的妻子休掉，还要把私奔的贱妾扶正。这事儿要是传出去的话，就会说我沈家门风不正，是我沈怀之德行有亏。大哥，你是巴不得我没了首辅之位，让沈家落魄？不，我绝对没有这个意思，你可千万不能不当首辅啊！我们再想办法，一定有其他办法的。二弟，你先忙，那我先走了。桌子下面有人。二弟，你桌子底下你要干什么？没事儿，没什么。二弟，你先忙，我们先不打扰了。我们回去就想办法处理夏侯谦。走，走，快走。沈怀之，你太过分了，他们肯定看见了。这就害怕了，你可要早点习惯。毕竟我大哥在家一天，我们就要这样偷偷摸摸的一天。本来觉得大哥在家碍事的很，现在看来倒是别有一番滋味。你无耻！二弟看着正经，没想到大白天的桌子底下居然藏着一个女人。这府里像样的女人只有丫鬟，二弟也是不挑，居然看上一个丫鬟。二弟一向不近女色，那丫鬟能被看上，说明她有过人之处，能入二弟的眼。若是能找到那个女子，让她在二弟耳边吹吹枕头风，说不定二弟就能松口认下咱们来。没错，可是府里这么大，哪里去找那个丫鬟呢？手帕，那个手帕的样式很特别，我们就循着这个找。你挡在路中间干嘛？赶紧让开！与你们无关，我是沈家的大少奶奶，沈家的管家人，该让路的是你们。夏侯谦，你得意不了多久，我一定会休了你。夏藤很快就会成为全京城的笑柄。让开！南风，你看这图案。二弟在书房里鬼混的人，居然是你！沈南风，你休要冤枉我，我根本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们在干什么？母亲，娘，您来的正好。夏侯谦他身为长嫂，居然勾引二弟，您会将他抓起来进猪笼。你说什么？娘，刚才我去找二弟，看到有个女人躲在桌子底下跟二弟厮混，就带着这个图案的手帕。你胡说！我们看得清清楚楚，那上面的图案和你这个一模一样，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这个小浪蹄子又去勾引怀之。南风，你们应该是看错了，芊芊她不可能。夏侯谦，现在证据就在我手上，还有什么可辩解？母亲，这就是他勾引二弟的证据。这好像不是金丝芍药，这不是梅花吗？这图样好像和二弟书房那个不太一样啊！不可能！对，手帕，那个手帕的样子很特别，我们就循着这个找。啊！幸亏我早有防备，要不然他们因为这手帕的事怀疑上我和怀之的关系，就糟了。这就是你们说的证据，
这沈家上下谁不知道？我只用芍药帕子，你们就算是冤枉人，也不能用如此下作愚蠢的手段吧？我就说，二弟怎么会看上你这种女人？就是你，胡搅蛮缠。既然是一场误会，那就算了，都是一家人。母亲，您先回去休息吧。南风，我刚看到夏侯谦的脖子上有个红色印记，像是奸夫样。我这个表姐一向水性杨花，她守活寡5年，怎么可能耐得住寂寞？你说她是不是找了奸夫？别！什么声音？夏侯谦，你房间里有别人！刚才在干什么？看到一只老鼠，吓了一跳。这个贱妇居然敢背着我找奸夫，我这就宰了这孙子！先不要打草惊蛇，我们现在无凭无据的，那个女人那么坏，万一被她反咬一口怎么办？那我们怎么办？我们先想想办法，找证据。好，只要找到她通奸的证据，我就可以顺理成章休了她。我是娘亲亲生的，我们娘亲就是夏侯谦。夏侯谦，你们就是小野种！你们两个说你们是谁生的？你们两个不是过继来的吗？我才不是过继来的，我是娘亲亲生的。这两个小孩，难道是夏侯谦和奸夫生的？我现在就去找他对质，如果是真的，不但能休了他，还能把他进猪笼。到时候这偌大的沈家就都是我的了，再也不用怕这个贱蹄子勾引沈南风。您生了韩姐儿和玉哥后，腰就一直不太好。大少夫人，您可千万得注意身子，别再着凉了。都怪沈怀之，非要折腾我，闹了我1个晚上。这两个小野种，真的是他生的？之前这俩小野种还叫二弟爹，难道二弟跟夏侯谦？你胡说什么？二弟怎么可能会看上他？夏侯谦，我已经知道这两个小野种的身份，你完蛋了！夏侯谦，你个不要脸的荡妇，居然背着我个人私通，还生下这两个小野种，不知廉耻！谁告诉你们他们是我亲生的？这两个小野种亲口承认，而且你的丫鬟刚才也说，是你生完孩子之后身体才不好的。你胡说，是你听错了。刚才丫鬟明明说的是我养育孩子辛苦，又操持家务，所以才腰痛。更何况他们两个是我养在膝下的，就等于是我亲生的。我一直都告诉他们，他们就是我亲生的孩子。真能狡辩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干什么？爹爹救我！爹爹救我！爹爹救我！二弟，你来的正好。夏侯谦和人私通，生下这两个小野种，这种放荡的女人就应该把她进猪笼。私通？你们俩可知道孩子的爹是谁？沈南风，亏了我这么些年操办沈家，侍奉公婆，你不但不体谅我，你还血口喷人。光凭2个孩童的童言无忌，你就想污蔑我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就是想找借口将我赶出沈家。大哥，这就是你的手段。你说要解决大嫂的问题，就是要靠颠倒黑白、无人清白来休了大嫂。不是，我没有，明明是他，不知廉耻。你们在干什么？母亲，你来的正好。你在后宅知晓后宅之事，夏侯谦和人私通，一定有一些蛛丝马迹。你快想想，奸夫是谁？什么奸夫？哪来的奸夫？胡说八道！娘，夏侯谦他真的有奸夫，这两个小野种就是他为奸夫生的。住口！我沈家的家风这么好，怎么可能闹出通奸之事？你要是再敢胡说八道，口无遮拦，就给我滚出沈家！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带这个女人给我滚出去！每天就知道挑拨离间。
贱人！你毕竟是南风的妻，现在南风已经回来了，再和老儿拉拉扯扯的像什么话？母亲与其跟我说这些，不如管好自己的儿子。我知道你这个小贱人没安好心，怀之最讨厌你，你可别打怀之的主意，他迟早是要成亲的。我已经给他再相看了，就凭你的身份，根本配不上他。你要清楚自己的身份，你要是再敢勾引他，我有你好看的。母亲，当初你给我们下药，逼我们圆房，如今我们俩做了5年的夫妻，你说断就断。怀之啊，娘都是为了你好。你是当朝首辅，这兄弟义气的事传出去，你的名声还怎么办呢？这也是母亲您种下的因。况且我也是大哥死后才同嫂子在一起，于礼法上合情合理。芊芊，你也不想影响老二的前程吧？你可是明事理的，你明白该怎么做呢？啊？嫂嫂，你也想和我断绝关系吗？沈怀之身为当朝首辅，又怎会允许我这个污点存在？更何况，他根本就不曾心悦于我。想都别想，我是不会把你让给我大哥的。沈怀之，你对我……我告诉你，怀之迟早是要娶亲的，我已经在给他相看了。以你现在的身份，根本配不上他。你要认清自己的身份。沈怀之，你现在不过是占有欲作祟罢了。等你有了心悦之人，成了亲，就会彻底将我抛之脑后。贱人，贱人！夏侯谦这个贱人真会装模作样，把老夫人跟二少爷哄得团团转。二少爷跟老夫人为什么就不相信我们？还是我们污蔑他？我们一定要把奸妃找出来，看他还怎么狡辩。慢慢吃。吃啊，来尝尝。快给大少爷换一双筷子。倩倩，你的脸怎么这么红？身体难受还出来吃什么饭呢？可别传染给我孙子。是啊，嫂嫂，你哪里不舒服吗？我没事，就是有些累了，我先回去休息一下。人呢？怎么突然不见了？不对劲啊！这深更半夜的，
肯定是和奸夫私通去了，赶紧找。好。嘘，我是觊觎你的登徒子，小娘子若是不乖乖从了我，那可就要吃苦头了。沈怀之，你胡闹什么？快放开我！你疯了？这可是外面，你不怕被人发现吗？我可是采花大盗，怕什么外面？我看这里夜黑风高，正好是偷情的好去处。别！嫂嫂若是不想被人发现，就咬紧了，别叫人听见。我刚刚明明看到2个人在这里，怎么不见了？肯定是那个贱人和奸夫发现咱们，让他们给跑了。那奸夫肯定是我们府里的人。我想到办法了。什么办法？过几天不是母亲寿辰吗？到时候我们就当着所有人的面，将夏侯谦和奸夫捉奸在床。走。老夫人福如东海，祝老夫人寿比南山，祝老夫人身体康泰。多谢诸位夫人，那边请。谢老夫人。朝阳郡主到。老身见过郡主。沈老夫人，快快请起。怀之哥哥跟我爹关系那么好，您就不用跟朝阳这般客气。朝阳在这里恭祝沈老夫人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多谢郡主。怀之哥哥，你看我这根簪子好看吗？好看。看看，朝阳郡主和怀之是多么般配的一对儿啊！朝阳郡主可是定远侯之女，又是太后亲侄女，只有这样的身份才配得上我家怀之。明明早知道他终有一天会娶妻，为什么我心里还是这么难受？怀之啊，郡主是贵客，又难得来一趟，带他到处走走。我是外男，男女有别，这不大合适，还是请嫂嫂带郡主去逛逛。那好吧，怀之哥哥，等下有空了一定要来找朝阳哦。朝阳郡主，请。这么破落的花花草草，有什么好看的？无聊。你，快告诉我怀之哥哥在哪？只在前厅招待门客，郡主乃后宅贵客，恐不好直接带郡主过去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是说我不懂规矩，追着男人跑吗？您是不懂。你不过就是个寡妇，又是个破落户，生死全都仰仗怀之哥哥。你等一个什么劲儿？等我嫁进来，有你好果子吃。朝阳郡主，就算你嫁进沈家，我也是首府的大嫂，沈家的长家主母。你当真要不尊长嫂，引得外人笑话你没规矩、没教养吗？你个寡妇算什么东西，居然敢教育本郡主！我和怀之哥哥天造地设的一对，等我嫁进来，他一定会事事顺着我，然后把掌家权交给我。到时候你连给本郡主提鞋都不配。
等郡主嫁进来，沈怀之，你当真会事事顺着他，把掌家权给他，帮着他欺负我吗？帮谁欺负你？你来晚了，郡主已经走了。你现在赶紧追，还能追上他。怎么了？给我脸色看？吃醋了？你疯了？也不看看今天什么日子？要是被人发现了怎么办？被发现了又如何？你又说这种话。少夫人，账房那边说长年有急事商量。这可是我好不容易找来的春药，等夏侯谦吃了这个药，发作起来，失去理智，本能的去找奸夫还击，到时候我就能直接当着所有人的面把你们捉奸在床。哼！少夫人，这是老夫人让人送来的，说您今天辛苦了。怎么突然感觉好热？好热，好难受。怀之，沈怀之，你在哪儿？怀之，怀之，怀之。嫂嫂今天怎么这么主动？还投怀送抱？不知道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你被下药了？我好想你。好啊，终于被我们抓到了。咱们赶紧叫人过来捉奸。老夫人不好了，有人在你的寿宴上通奸，简直太不要脸了。对，太不要脸了。按我说就应该进毒楼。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什么人胆敢在我寿宴上做这等不要脸的事！嫂嫂，知道我是谁吗？怀之，沈怀之，帮帮我，我好难受。就是这儿，奸夫淫妇就在里面。来人，把门给我撞开！这衣裳好似有些眼熟。天哪，世风日下，到底是哪对狗男女，竟敢在首府母亲寿宴当天行苟且之事，简直太不要脸了！这好像是怀之今日穿的衣裳啊。就应该把他们捆起来，绑到首府面前，让首府来处置。若是让首府大人知道是哪对狗男女敢玷污首府府的名声，定会严惩不贷。里面淫妇定是夏侯谦，这下他被捉奸在床，死定了！这么多夫人都看着，到时候夏侯谦放荡的名声很快就会传遍整个京城，到时候你休他就会顺理成章，大家只会拍手叫好。等我休了他，就八抬大轿把你迎进府，让你当沈家的主母，首府的嫂子，让你风光一世。大家把这对狗男女给我拖出来！对，就属奸夫淫妇。首府大人，怎么会是首府大人？当朝
首府竟然和女子白日宣淫，这简直也太……不是说首府禁欲清冷，不近女色吗？哎呦，怎么会是二弟？他怀里的女人是谁？定是夏侯谦这个贱人勾引的老二，他这是要毁了老二啊！这个小贱人！首府怀中的女子到底是谁啊？竟然能勾得首府白日放纵，这还真有些本事。定是那倾国倾城的绝色，才让首府啊难以自拔。不怕，有我在。我们不是来抓夏侯谦的吗？怎么变成了二弟啊？难道二弟怀里的女人是夏侯谦？你想要干什么？本官与心爱之人情投意合，偷得片刻温存，你却毫无礼数，强行擅闯房间，是觉得本首府好欺负是吗？是他们，都是他们告诉我们的。有人在这里通奸，我们才来捉奸的。首府公务繁忙，难得抽出时间和心上人亲密相处，你们两个怎么回事？落不上毁了首府的名声。不是我们，不是我们，我们明明是来抓……住口！首府府的名声都被你们两位远房亲戚给败坏了，再敢胡说就给我滚出沈府！少夫人，这是老夫人让人送来的，说您今天辛苦了。一定是沈南风和宋初雪给我下了药，想陷害我。今日之事乃首府的家事，请老夫人和首府大人放心，我们绝对不会说出去一个字的。诸位夫人都是明事理的，请先回前厅吧，我稍后就到。你们两个还不快赶紧给我滚！母亲，二弟既然有了心上人，不如让我们见一下。大哥的意思是，本官堂堂首府，还需要将房中事一一禀告给大哥知晓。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们鲁莽自私，没有礼数，刚刚回来就捅出这么大的篓子，简直是不可理喻！立刻给我滚出沈府！二弟的意思是不认我们了吗？怀之，这是你亲大哥，就算犯了错，也不能直接逐出府呀。二弟，我们不敢了，我们知道错了，您千万别不认我们啊！他们还没有认祖归宗，就如此肆意妄为，完全不顾沈家与我的名声。要是认回沈府之后，必定变本加厉，迟早会让我身败名裂。都是你个贱人，怂恿我捉奸，捕风捉影，离间我们兄弟二人。大人，我们知道错了，我们再也不敢了。你们两个还不去祠堂给我跪着，跪到你二弟原谅为止。好，我们这就去。二弟不要生气了。你别生气。人都走了，你们两个穿好衣服给我出来。贱人！我就知道你这个贱人，白天在这勾引怀之，恬不知耻。你还知道你只是他的大嫂吗？母亲，就算她是我的大嫂，但也是您亲自为我挑选的肩挑妻。你们两个这么不知收敛，迟早要暴露的。夏侯谦，你这是铁了心的要毁了怀之吗？母亲，当初可是您亲自给我和怀之下药，逼他肩挑的，这事要怪，也是怪您吧？你还敢顶嘴？怀之，你要是还认我这个母亲，就跟这个贱人赶紧断了，一定要赶紧让怀之娶妻。怀之一向责任心强，成了亲一定会对妻子一心一意，和这个贱人断了。哼！怎么，嫂嫂刚才投怀送抱，缠我缠得起，现在不需要我了，又想和我了断？我当然舍不得，但我不能毁了你。可惜在这件事情上，你没有决定权。二少爷，二少爷，老夫人让您立刻去前院陪郡主。你告诉郡主，我已经有心上人了。
让他不必白费心思。还不是你，人都没看清就喊捉奸，差点酿成大祸。明明被下药的是夏侯谦，我以为白日宣淫的只有他，怎么二弟也……难道二弟怀里的人是夏侯谦？呸！我二弟风光霁月，要什么女人没有？怎么可能看上连我都不要的破鞋？让他们慢点。是。怪了，最近总是有些乏累，也没有什么力气，可能是这几天太累了吧。幸好终于忙完了。你又吓我！这是在前厅，随时会有人出现的。嫂嫂，白天缠我缠得这么紧，用完了就把我抛诸脑后，还有在房间里等了你这么久，你说我该怎么罚你？别闹，先回屋再说。嫂嫂，你这是在邀请我？我没……专心点。谁在那？你快走！我绝不会把嫂嫂独自留在这儿。你在这里干什么？郡主，这里是我家，我在何处做什么事情，好像不需要跟你汇报。倒是郡主，晚宴都结束了，你怎么还不走？我东西丢了不行吗？对了，听那小子说，怀之哥哥已经有心上人，你嫁入神府已经5年，肯定知道怀之哥哥不少事情。你告诉我，怀之哥哥的心上人到底是谁？我的芊芊呀，腰上最敏感。郡主，这件事情你应该直接去问二弟。她是怀之的嫂子，现在对我还有用，我先忍着，等我嫁进神府再收拾她。夏侯谦，你别以为自己是首府的大嫂就得意。你想想，若是怀之哥哥的心上人嫁进来，定会与你争夺掌家权，到时候你将会一无所有。若是我嫁进来就不同了，我只在乎怀之哥哥，掌家权完全可以让给你，到时候你依旧能舒舒服服的当沈家的主母。嫂嫂与其讨好他，不如讨好我，只有我才能让嫂嫂坐稳主母之位。嫂嫂觉得呢？我说了，我真的不知道。郡主，还是直接去问二弟吧。嫂嫂骗人，嫂嫂最懂如何让我开心了。郡主要是没什么事，我就不奉陪了。你不过是个寡妇，别不识好歹。他背后好像有人。夏侯谦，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郡主，我说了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郡主要是再胡搅蛮缠，我就叫人把你请出去了。来人，你等着瞧，我肯定会嫁给怀之哥哥的。等我嫁进府之日，就是你失去一切之时。哼！嫂嫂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郡主有嫁进来的那一日。你虽然不喜欢郡主，可是你早晚会遇到心悦之人，然后成亲。到那个时候，你又怎会记得我？都怪夏侯谦那个贱人，让我们得罪了二弟，跪了整夜祠堂。你说他怎么这么狡猾？我们就是抓不到他和奸夫。不能这么算了，既然咱们找不到，就给他送个奸夫。他进去了，你快进去。放心，我一定会
会好好伺候大少夫人的。这下一定能捉奸在床，让夏侯谦名声尽毁。等下我就休了他，再把他进猪笼。对了，捉奸的人都叫了吗？放心吧，我安排了人去叫老夫人和二弟，他们很快就会过来的。夏侯谦这么会装，二弟一直不知道他的真面目。今天我就让二弟亲眼瞧瞧这贱人有多水性杨花。哎，怎么没动静？走，过去听听里面怎么样了。怎么没声音啊？不知道啊。二弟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嫂嫂，嫂嫂，你就这么怕我呀？沈怀之，你又吓我！我好不容易抽出点时间，可不能浪费，自然要跟嫂嫂共度春光，寻些刺激了。你快藏起来！你是什么人？听说大少夫人守寡多年，少得来替少夫人解解馋。这话该我问你们，你们在账房外面鬼鬼祟祟的干什么？我们刚好路过，没想到二弟居然在，又让夏侯谦这个贱人躲过一劫。小贱人命怎么这么硬？路过。是他们叫我来强暴大少夫人。沈南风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你们找死！来人，都给我摁好了，一人30大板，打！二弟，你这是想要了我们的命啊！二弟，我错了，饶了我们吧，我们不敢了。住手！快救救我吧，我要被打死了！老二啊，你快让他们停下来呀！你想让人打死你大哥吗？知道他们都做了些什么？他们竟然想让人玷污大嫂，如此下作的行径，简直是给首府府抹黑。若是此事传到有心人的耳朵，我这首府就不用当了。住手！我来打！你个坏长东西！你是不是疯了？你二弟走到今天容易吗？你想让他前途尽毁吗？娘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老二啊，老大已经知道错了，这毕竟是你亲大哥，你打也打了，气也出了，要不然就算了吧。来人，把他们赶出沈家，从此以后跟沈家再无瓜葛，不准踏入沈家半步。不可，二弟不可！老二啊，若是一家人，你非要做得这么绝吗？芊芊呐，老大好歹是你丈夫，你怎么能忍心把他逐出府去，让他流落街头啊？他多次羞辱我，诬陷我，如今还要毁我清白，我如何忍不下心？你个混账东西，你还不快来求求芊芊？求他有什么用？二弟怎么可能听他的？你个蠢货，让你求你就求！没用的东西，老二可宝贝这个狐狸精了，只有求他你们才有活路啊！芊芊，我错了，我不该休息，以后正妻还是你来当，最多只把初雪抬为平妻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芊芊，你可千万不要让我失望。这等大事，我一个妇人做不了主。二弟既是首府，那府上的事就由他来做主。来人，给我丢出去！放开我！轻点儿啊，轻点儿啊！我的儿子呀！放我娘！
大哥三番两次对你如此，你总该彻底死心了吧？你说什么？我对沈南风死心？你什么意思？难道你还对他存有私情？胡说什么？当初明明是你。首府大人，宫里来人了，请首府大人立即进宫一趟。等我回来再说。幸好母亲偷偷给了我令牌，才能让咱们自由出入沈府。老夫人说，只要夏侯谦原谅我，我们就能光明正大的回府，也不知是不是真的。母亲说的总有道理，反正我们也没其他办法了，就先求求看呗。少夫人，喝口汤补补吧。她这副模样，怎么好像是怀孕了？怀孕？我可没碰过她。那她定然是怀了那奸夫的孩子。这小贱人怀了奸夫的孩子，人赃并获，证据确凿。走，抓她进钟楼。首府大人吩咐，你们不得踏入府中半步，尤其是不能靠近少夫人的院子。放开，我们有重要的事情。对，我们有很重要的事情。走，放开，放开！干什么？你们干！放开！这可怎么办？我们去找母亲。家丑不可外扬，万一母亲护着夏侯谦，我们就彻底恢复无望了。对，我们就抓住这次机会，让夏侯谦死无葬身之地。对了，过2天滇远侯府有个赏花宴，夏侯谦一定会参加，到时候我们就……夫人，今天借着赏花宴的光，又能碰见您了。老夫人，首府。哎呀，首府亲自前来，真是让侯府蓬荜生辉呀！侯爷，客气了。怀之哥哥，你来啦，我带你去后花园四处逛逛吧。不必了，我跟侯爷还有事情要商量。赵阳，那你就带老夫人、大少夫人四处逛逛吧。好啊，首府，请。就算怀之哥哥不喜欢我，今天也一定要得到你，让你不得不娶我。老夫人，我带你去四处逛逛吧。好啊，我刚好有话要和你讲。我在失了什么？我又有什么资格难过？他是当朝首辅，总是要娶妻的。郡主对他情根深重，他又能坚持拒绝到什么时候？嫂嫂真是好兴致。你要做什么？沈怀之，你疯了！这么多人在呢。谁让嫂嫂人比花娇，让我心痒难耐呢？二少爷，老夫人请您过去一趟。什么事？老夫人说您去了就知道了。
继续求婚。母亲找我何事？自然是好事喽。郡主，怀之老身可就交给你。谢老夫人。啊，不，谢谢娘。来，沈怀之，就连你母亲都亲自撮合我们，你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。我看上的男人，只能是我的。怎么这么久了？沈怀之还不回来？小姐，他明明说好让我在这儿等他的。小姐，别着凉了。该不会出了什么事吧？沈怀之，你要是能每天都对着我笑，该多好。不过没有关系，等我把你睡了，你就会知道我的好。你在这干什么？跟我过来！母亲，阿弟人在何处？他不是找您了吗？男人自然有男人的事情，你管那么多干什么？你是不是又想缠着老二？我不会让你得逞的，最好给我收敛点儿。母亲，这是二弟从不离身的香囊，现在却掉落在地上，二弟很可能出事了。知道这香囊是你缝制的，你不就是想显摆一下你在老二心里的地位？很可惜呀，老二和郡主呢正在约会，很快呢郡主就会嫁过来，你呢很快就会被忘掉。沈怀之根本就不喜欢郡主，他肯定是被老夫人算计了。等等，我实话告诉你吧，老二跟郡主就在门里，一会儿人来了，推开门就能看到他们两个卿卿我我，众目睽睽之下，老二只能负责娶了郡主了。啊！女儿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啊？老二呢？老二去哪儿了？怎么不是我家老二呀？你们是谁？怀之哥哥呢？这是来收钱的人。糟了，老夫人，你一定要为我作证！我明明是和怀之哥哥睡在一起的，我和怀之哥哥已经上明主城熟饭了，他一定要对我负责。郡主可不要血口喷人，我本就在花园赏花，那么多人看着，我又怎么可能跟你睡在一个床上？幸好有夫人给的机会。首府大人，首府大人，快醒醒！本官清清白白的一个人，怎么经得起郡主的这般污蔑？郡主该不会是想和首府大人在一起想疯了吧？明明都已经跟2个下人搞在一起了，还想赖给首府大人。首府大人可真可怜，堂堂郡主竟做出如此下流之事，定远侯府的脸都要被丢光了！闭嘴！你们给我闭嘴！都给本郡主滚出去！小女受人陷害，本后定要查清真相。先请各位离开吧。郡主，你没事吧？你这个老不死的，你把我害得好惨啊！你敢打我？你看看你出的什么馊主意，让我的清白全没了！我成了
可是首府，你敢打我，他是不会放过你的。幸好我儿子没娶你呢。够了！爹，怎么办？女儿的名声全毁了，我嫁不了怀之哥哥了。方才嫂嫂这么着急救我，是怕我被玷污了清白。别闹，我只是怕给神府丢脸罢了。宴会要开始了，你可是大红人，不知道多少达官贵人在找你，快去吧。郡主，我们有事禀报，那个夏侯谦啊，她怀孕。贱人，装得这么清纯无辜，结果与人勾搭成奸，还怀上野种。今日我定要你比我更惨，身败名裂，死无葬身之地。首府和府尹怎么了？两位都是朝廷重臣，说不定啊是有要事耽搁了。该不会又出什么事吧？沈少夫人，你脸色怎么这么难看啊？是身体不舒服吗？我好像中毒了，但是我明明什么都没吃。毒下在了花上，我的肚子，你流血了！这是怀孕小产了吧？她可是个寡妇呀，怎么可能会怀孕？天哪，她定是和人通奸怀了野种。她可是首府的嫂子呀，竟然做出这等伤风败俗的事，简直是太不要脸了！沈老夫人，你们沈家门风败了，真的是太丢人了。这个贱人居然又怀上了怀之的孩子，现在沈家的脸都要被他丢光了。好你个贱人，你竟敢和人通奸，沈家的脸都被你给丢尽了，我要替子休妻！老夫人，我求求你帮我叫大夫。你还敢叫大夫？你敢给首府死去的哥哥戴绿帽子，首府肯定饶不了你，我们才不会因为你得罪首府。离我们远点，你这个淫娃道子！夏侯谦，只要你供出奸夫，我就帮你请大夫，等把奸夫找出来，一起进猪笼。没有奸夫。你竟然还护着那个奸夫，你真是太不要脸了！快说那个奸夫是谁？再不说出来，我就把你进猪笼！那个时候了，还护着这奸夫，和你通奸的能是什么好东西啊？他竟然还当个宝！他那奸夫啊，肯定是马夫，失景无赖，不好意思说出口。他可真是不挑，连马夫他都能看得上，真是自甘堕落。我求求你们，救救我的孩子，帮帮我！还不肯说出奸夫是谁？真的没有奸夫！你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！来人，拖出去，进猪笼！真的没有奸夫！这个奸夫值得你用命护着！别跟他废话，这种寡廉鲜耻的人，真是丢尽我们女人的脸，就该千刀万剐！
奸夫也罪该万死。夏侯谦，你的嘴是真硬，你的奸夫到底是什么东西，值得你这样护着？既然你找死，那我就成全。摸下去。谁敢动我沈怀之的妻子？救救孩子！婷姐，太医呢？如果他出了什么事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们任何一个人。夏侯谦的奸夫竟然是首府大人！天哪，他什么时候跟首府大人搞在一起的？原来首府大人一直说的心上人就是夏侯谦，怎么会？沈怀之看上的竟然是夏侯谦！完了，完了，全都暴露了，神父完了！我就知道这个贱人肯定会害死老二的。我们还不让夏侯谦叫大夫，还要让他进猪笼。这要是夏侯谦出点什么事，我们可就完了。首府大人手段狠厉，我老爷的官职不会也没了吧？为什么夏侯谦的奸夫是老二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是那个贱女人？我哪里比不上她？我不甘心，不甘心！不甘心！你知道你闯出多大的祸吗？侯府都要被你毁了！夏侯谦的奸夫居然是老二，母亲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都怪我呀！我当时以为你死掉了，就逼你二弟肩挑大房，想给你留个后，就让你二弟和夏侯谦同房了呀！二弟，你桌子底下你要干什么？没事没事，没什么。你想要干什么？之前和二弟苟合的女人是夏侯谦，难怪他一直坚持不肯认我，把我赶出了府。所以那两个贱种真是夏侯谦生的，是首府的孩子。夏侯谦，为什么你每次都要高我一步？现在还成了首府大人的肩挑妻，生了他的孩子，还这么护着你。我还妄想着能抢了你的主母之位，把你狠狠藏在脚下。我真是蠢呐！我看上这么个窝囊废，还得意洋洋当个宝，我真是太可笑了。干什么？二少爷吩咐，你们不准再踏入沈府半步。他怎么敢呢？竟然为了个女人不认我了！完了，沈南风彻底成弃子了，我想图谋的一些都没了。我要是没了，夏侯谦也别想好过。对了，只要沈怀之倒了，夏侯谦也完蛋。夫君，沈怀之不念兄弟之情，还和夏侯谦这个嫂子搞在一起，简直罔顾人伦。咱们去告御状吧，让这对狗男女身败名裂，彻底完蛋。好，是他先不顾手足之情的，这可不能怪我。哼！幸好孩子没事，怪我不好，没有照顾好你。不怪你，都是那些坏人的错。那个郡主竟然敢对你下药，我已经把他逐出了京城，这辈子都不可能回来了。定远侯倒是聪明人，懂得舍居保帅。你呀，这么笨，为什么不说出你的真实身份？我再晚一点点，你和孩子就出事了。你走到今天不容易，不想连累你，可是你主动站出来承认，你的前途怎么办？你如果出事了，你让我如何独活？当时看见你全身都是血丝，我
我都害怕，我的前程跟你比起来什么都不算。什么意思？芊芊，难道你还看不出来我多么喜欢你？当初相看时就是我和你，可是后来你喜欢上了我大哥，还为他受气。我从来就不喜欢你大哥，不是你不喜欢我才让你大哥娶我的吗？怎么可能？我第一眼看见你时就心悦于你了，可是后来母亲说你看上我大哥了，还非要换亲。没有，当年我看到你的第一眼就喜欢上了你，可是新婚之夜新郎却换了人，是你大哥告诉我你不想娶我才换人的。这么说，原来母亲和大哥当初把我们一起骗了。还好，现在你依旧是我的。可是我们现在的关系暴露，陛下知道了怎么办？这可是欺君之罪啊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，二少爷，有人告御状说您和大少夫人私通。你要状告沈首府与寡嫂私通？陛下，我是首府的亲哥，可他不但不顾及手足之情，还龌龊的和嫂子搞在一起。堂堂首府大人，道德败坏，品德沦丧，这样的人哪里有资格当首府？首府竟然做出这种事儿，若是真的，那的确令人不齿。陛下，首府乃朝中重臣，岂可有沈怀之这等卑劣无耻小人担当？陛下，您可要严惩。侯爷，你要严惩谁？沈怀之，你嚣张不了多久了，你的首府之位要彻底泡汤了，到时候你会变成丧家之犬，连我都不如。夏侯谦，我得不到的，你也别想有。沈怀之，在陛下面前，你还敢如此嚣张？还不赶紧跪下以死谢罪！敢问一下，我犯了什么错？沈怀之，你勾搭寡嫂，罔顾人伦，欺压兄长，不顾手足，你就是不忠不孝、不仁不义之人。你做出此等恶劣行径，难不成还想狡辩？沈怀之，你身为首府，本该是天下表率，却品性败坏，行为不端，你这样的人不配做首府。陛下，沈怀之在您面前还敢如此嚣张，目中无人，应该马上罢黜他的首府之位，重罚100大板，流放3000里，永不能回宫。沈怀之，这就是你把我赶出沈府不认我的代价。夏侯谦，沈怀之晚了，你也等着跟着流放吧。陛下都没有开口，有你们说话的份儿吗？陛下，您难道也觉得我该被流放吗？沈怀之，死到临头你还敢如此狂妄，我看你是不知死活！诸位爱卿稍安勿躁，沈爱卿与夏侯谦的事情呢，沈爱卿早已告知于朕，还请朕赐下了一道赐婚圣旨。诸位，这听了别人的片面之词，就如此的义愤填膺，实在是滑天下之大稽。你们可知，芊芊本就是我的妻子，当初是我和她相看时两情相悦定下的姻缘，就连换更帖时也都是我的名字。从法理上看，她就是我的妻。可是我母亲偏宠溺我大哥，成亲时迷晕了我，把新郎换成了我大哥。可幸运的是，我大哥身在福中不知福，他新婚当夜和他的老相好宋初雪私奔。可是我的母亲早就瞒着了，将芊芊和大哥的婚事公之于众，还逼着我守口如瓶，还以死相逼。我只能见笑，只能忍下这口恶气。首府的母亲和大哥怎么能干出这种道德沦丧的事儿？大哥诈死后，母亲又怕我大哥无后，给我和芊芊下药，
逼我肩挑两房。于情，我心已渐渐，她本就是我的妻。于理，听从母亲之言，为大哥留后，我何错之有？首府如此重情重义，是我们误会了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沈南风、宋初雪，你们诬告首府欺君罔上，简直罪大恶极！来人，把他们押出去，重打50大板，流放3000里。陛下，陛下，我们不敢，我们知道错了，不要被流放！陛下，陛下，我是你大哥，你不能流放我！首府沈怀之与夏侯谦本就是天作之合，奈何被奸人所害，险些错失良缘。今朕拨乱反正，赐婚沈首府与夏侯谦，则良辰吉日成婚。谢陛下成全，请起。